业职业工会。台北市长蒋万安以颁奖表扬获奖的模范劳工，迎接上任后的第一个劳动节。台北市长蒋万安说明，已经推出或将要逐步推动的五项劳动政策，分别是劳权基金新增六项补助，实施公安科技降灾计划，中高龄友善企业认证，提供青年职灾准备及寻职帮助，以及扩大保障职灾劳工权益等。劳动权益基金，我们已经把修正的自治条例送到议会，未来我们劳动权益基金它可以扩大我们使用的范围，就不再局限原本的一项，而是包括加班费、退休金、劳资争议如果产生的诉讼，我们都可以用权益基金来补助给予协助。另外，我们对于特别在台北市容易发生公安风险的，包括相关工程工地安全，我们透过科技减灾，包括人工智慧的人脸辨识、进出的管理等等，来将伤害降到最低。另外，我们对于中高龄就业，我们也提出了相关中高龄就业友善企业的认证标章，4月18号我们也正式公布了标章。所以届时我们也希望能够因应高龄化的社会，让更多的中高龄朋友愿意在投入整个相关的职场，能够更方便更顺利，也营造更友善的环境。青年朋友也是社会非常关注，年轻人毕业之后的就业机会以及就业的环境，在台北市身为首善之都，我们也提出了相关的计划，不只是提出实习计划，同时对于年轻人毕业到就业这段期间，我们怎么样协助他们顺利的衔接，而这段过渡期间我们也规划提供年轻人寻职津贴，寻职期间搭乘运输工具的优惠，还有包括寻职保险。我想这个部分我们都是希望能够帮助年轻人尽快的进入职场来稳定就业。劳动局方面表示，台北市今年度将修订台北市劳工职业灾害慰问金发给自治条例，扩大职灾慰问金适用范围，将包含外送员、杂货店、夜市摊贩及网拍商家等自主营业主，预计5月底前送市政会议，下个会期送议会审议，等议会三读修法通过后，就会进行相关办法制定，预计最快今年下半年，最晚明年1月上路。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